吵得非常严重的时候，那刚刚张正讲了一句很赞的话，他说其实这是一个假议题哦。那为什么当时动保朋友来找研究会说这个事情该怎么办的时候，我就想那我们得要有一个论坛哦，因为我觉得很害怕的是一个假议题最后被弄假成真哦。那弄假成真的意思是说，它其实本来就不该是这种族群冲突的事情，可是最后却在一种不经意的语言的攻击下面，我觉得就像我们大家都看到去年法国的这个查理的那个事件一样，就是演变成那样，那是一个让人家觉得很惊恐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对话非常需要，所以就有今天这个做论坛。那同时也真的很感谢在座上，不管是钱老师或是顾玉玲，或是其他的几个语坛人，其实他们都是非常忙的，可是他们却愿意就这样被我拉进来，然后跳进来，所以要非常谢谢他们。那我就开始我今天的一个很快的报告。那一开始在设计这个方式的时候，我想陈建亮老师他特别提了一个是说，他希望我跟张正个别从移工或者是动保的脉络来谈一谈那个弱势的结构，那以及说为什么很多语言当对方说了什么，这个一方会跳起来，而且那个跳会一发不可收拾。那希望这个部分可以互相理解，所以我想我接下来的脉络大体上是根基于此哈。那我现在想先问大家，就是大家看一下这份劳动契约，我想问一下有没有人要应征哦？那这个是我从政府的网站上面摘下来的，就是现在我们的劳动部大家都针对外籍移工的这些劳动契约。那我特别标出来就是契约的效期呢，就要从乙方出生开始，甲方就是雇主哈，乙方就是工人哦，从乙方的出生的时间开始算。那在工作时间上面呢，乙方是每日的工作时间是24小时，而且没有加班费，也没有额外补给，适当的休息时间。最重要的是大家看下一段啊，就是其实乙方如果因健康或者其他正当理由不可以接受工作时间以外的工作的时候，可是甲方可以利用各种强制手段逼迫他继续工作。好，那在所谓的上述的这个条件里面呢，其实除了提供时跟数以外，乙方没有任何其他待遇可言。那我想大家想象就是有谁要应征这样一个劳动这一份工作？我想我们一直在讨论或者是探究弱势。我们在办公室一直在问一个，就是弱势它是怎么形成的？它从何而来？哈，那很多在整个人类社会发展的过程当中，很多结构，不管是我们是觉得正常或是不当的结构下面所产生的弱势，它是怎么被建构出来的？那所谓的弱势群体，它一直是社会政策研究啊，或者是社会学以前很多的它领域的研究的这个核心概念。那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你的弱势群体包不包括动物？好，那当我觉得我自己从事动物保护工作20年的时间哦，其实我想这就是我最简单的一个整理。如果我们要很简单的谈说，我为什么动物会如此的弱势，它的结构从何来？我想第一点最重要的就是彼得辛格在他的这个《动物解放》那本书里头，其实就那这大家也都谈烂了，就是所谓的人类中心论跟人类中心主义哦。那我括号一个物种歧视是当时彼得辛格他特别希望大家来想想看，就是物种歧视跟种族或者是性别歧视这3种，它其实是它背后的架构是不是其实是一样的？那但是最有趣的事情是说，所谓的人类中心论是不是就等于以我为中心哈？所以在这个《动物农庄》这本书里面还讲了一句话，我觉得这特别有趣，就是所有动物生而平等，可是有一些动物比其他动物更平等。我待会会谈为什么。那这20年来，我觉得我们遇到最多的问题就是很多人他不认为也不相信，或者他不愿意，他也不想知道。动物跟人类一样，它会有痛苦，它有很多的情感的表现，它有很多社会化的行为。纵使现在动物福利科学在21世纪已经是如此发展的一个科学，在的很多科学证明告诉我们说，动物的情感，它的很多的社群表现，其实跟人，甚至我们说海豚有的智慧可能比人还要高。那我们可能很多人还是不愿意相信哦。那再来，当然就是我知道，我也同意了。动物跟人一样，可是不管如何，在很多的冲突状况产生，人类的利益还是优先。那我想，我们做动物保护的工作，也就是不断在挑战这一点哈，这个有没有讨论的空间？那最后，当然我觉得我们把它整理出来，就是这整个人文明发展的资本主义或者是市场经济，
国家机器，或者是每个人的民之所欲，加上行为惯习、宗教民俗跟所谓多元文化论，这是很多人在报名的时候有提到的，这关于多元的文化主义这一块哦。那我想这个待会钱老师可以谈，所以造成很多对动物的支配、压迫、歧视、剥削或是残虐哦。好，那我想其实这个是国际间有一个人与动物互动组织哈，他们每4年会在各个国家开一次大会，他不断在探讨各式各样人跟动物互动的形式，那到底是会有什么样的变因存在哈？基本上我们会对待动物的很多看法，大体上受下列这只是我摘出大象，还有很多哈动物的大小，好比说一只大猫熊。跟一只小乌龟，很多时候我们当然会把情感投射到猫熊多一点。那再来就是稀有的程度，这个动物越稀有，像北极熊啊，或者是蟑螂多的要死，那没有人觉得它是什么好动物哦。再来就是一个可爱，它长得很可爱，所以你看像就这几年炒作，不管从无尾熊到猫熊，这些都是看它可爱程度。再来一个就是有用或有害。那另外一个就是根据人们自己的正负面经验而影响了它跟动物的互动。那再来一个是相关知识的深浅，就是其实我们如果对这个动物越了解，我们可能其实跟它互动会比较不一样。可如果像我自己很神奇，就是台湾在东岸常常会捕到那个巨口鲨，可是现在全世界没有人能够了解这个嘴巴可以张这么大的鲨鱼，它其实是只吃浮游生物，可是其实我们对它一无所知，所以每次渔民抓到它就是把它给杀了。所以到目前为止，这个相关知识的深浅对他来讲其实是很不够的。那再来就是阅听机会的频率，阅听机会越多，我们可能就接受度越高。那当然再来一个就是玩偶啊、卡通、迪士尼的这些影响哈，社会舆论。好，那这几个都会影响到我们人类在看待不同动物的这些态度哈。那所以呢，我们人类甚至就直接在我们的社会里面，我们现在就直接用我们的语言跟文字就对动物做分类跟框定哦。所以大体上我们在我们的运动里面就会把动物分成4种所谓的同伴动物。那上礼拜我看一个新闻很感慨哦，就是台北市动保处不是开放认养那个名种犬嘛，因为有一个繁殖场的动物被没入。名种犬的认养，有人民众半夜2点就去排队了。可是后面的米克斯，也就是混种狗，其实是完全乏人问津，然后他们就只能被安乐死。所以我说，在动物里头，它也有所谓的强势跟弱势之分哈。那野生动物，大家记得那个阿和这么可爱，所以它引起大家特别的注意。可是其实有更多的野生动物其实是非常惨的，它们现在的处境。那我会说更弱势的就是实验动物跟经济动物哦。左边的兔子一辈子就是被哭在那个就我们像好像紧箍咒一样，然后哭着它是完全动弹不得，就不断的被做实验。所以我觉得包括以前我记得好像秦老师说过，这个语言也是运动的这个战场哈，就是我们要如何？为什么这些动物我们就把它叫做经济动物？它为什么就应该是属于被我们吃的经济动物？那我们动物社会运动会这几年非常多力气放在经济动物、农场动物的议题上面。我想这个数字给大家看哦，大家知道到今年人口已经73亿了。可是如果你拿地球整个比率来看，你知道我们陆生的脊椎动物来计算的话，对重量计算，我们吃的农场动物占了这个地球的重量的2/3，就几乎都是养来给人类吃的，就整个地球生命的结构是如此。其中1/3是人类，结果野生动物只有占1/3里面的3%而已。那另外一个是，如果任何时候家畜家禽的数量都远远超过世上总人口数，如果以年为单位的话，每年大概1亿多个婴儿被出生，可是有580亿只家禽580亿跟54亿头的哺乳动物，就农场动物被生产出来。我想这个其实我想让大家看一看，就是在所谓的我们在谈弱势的结构下面，这个是一个让我们觉得很不可思议的事情哈。那回来看台湾的数字是这样的，这个小小的岛上面2300万的人口，占了3亿只的家禽，我们每年大概吃3亿只，800万只猪，30万头牛哈。为什么我用这个标题是就是老师提醒的，就是在这一次的运动上面，很多时候我自己在20年的经验里头，我自己每次听到有人攻击动保的时候，特别会用这个字叫做帅瘦食人，不过这瘦真的太可爱了。好，那帅瘦食人，
我想要就是为什么这个会让动保的人跳起来哈？我刚谈了，今天没有办法有时间谈各式各样的动物的弱势的状况。可是回到这一次这个狗肉跟猫肉议题的时候，如果有一天我们不吃这个狗肉猫肉会死，然后动保人士还说，那你不能吃，哦，那这个时候你当然你可以说我算受食人，但是现在是已经是有太多东西可以吃，而且人类已经吃太多的时候，甚至吃到危及自身健康跟危及其他人跟整个地球生态的时候，我想所谓的其他人是大家都知道一个数据，就是开发中国家的肉食，或者是因为种谷物而给开发中国家肉食的这个谷物，如果给第三世界国家，大概可以养活多少人这样的数字哈。那另外一个当然就是最容易听到就是动保运动只是爱心啊，只是爱心，没有科学根据。那我刚刚已经说过，其实我自己觉得就拿我们办公室的任何议题来说。我真的很希望每一个人回去看看，就哪一个东西我们没有拿出所谓的科学根据来。那第三个，我自己觉得最不可思议的事是，有一位朋友写到说，动保运动应该建立自己的政治纲领。那我想说，动保运动其实有最多的政治纲领，那个政治纲领哪怕是你这个时刻只是在减低动物的痛苦，或者大到有一天你想要这个诉求动物的平权。或者是像我们大家手上拿到的鸡蛋报，我们希望在台湾未来10年内，我们可以禁止蛋鸡的格子笼生产，这些哪一样不是政治纲领？好，那我刚刚谈到这个是一个图，想跟大家讲，就是这个图在我们网站上也可以看得到，就是下面最左下方那边是有这么多的动物哈。那我只想跟大家讲，就是这个是我们算出来的一个数据。如果我们根据合理肉食量跟目前为止的肉类的供应量的话，当然有一些东西是剩食，就是被浪费掉。但是我们说，台湾人过度肉食已经超过3到7倍了，也就是其实，我们这已经3到7倍，而且危害到已经健保，我们有另外算出一个健保的成本跟负担哈。好，那我刚刚前面跟大家讲这个那个工作有没有人要应征哈？我想给大家看这个工作这就是我们的劳工。这就是我刚刚说的，他们的劳动契约是如此的，24小时就是在小小的格子笼里面。然后记得我刚刚说吗？当他生不出蛋来的时候，可以用强制手段是什么？就是不给他吃，不给他水喝，饿他7天，让他加速他的代谢，强迫换羽，然后最后再逼迫他进入下一次的产蛋高峰。这是我看到我非常不忍的那个生命弱势哈。那第二个我想给大家看另外一个工作是这也是一个劳工，这是怀孕的母猪，她一辈子基本上几乎都生活在这个辖栏里面，他们基本上没有太多可以要生小孩就到分娩栏，分娩栏完了之后休息不到这个1个礼拜，又在这边配种，然后又移到这个地方来。最后一个影片是，我想邀请大家看一下，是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台湾发生很严重的禽流感疫情。这些生命，它不管有没有染病，其实就是被扑杀，扑杀方式是这样，他们还活着。其实最后很多是被活活丢到焚化炉杀死哈。好，谢谢。那个超过1分钟可能可以罚吃大家吃比亚冰，那我还是超过一下，就是很多人会攻击动保，其实只有情感的诉求，但是我要说，如果没了情感，人类的唯一的可以共感的情感的同理，如果我们都说这是不应该的，那我真的不晓得我们人还剩下什么。谢谢大家。